表演有规则吗？有。当我演绎一个角色时，会揣摩他的状态，年轻时、年迈时、不安的、成熟的。框架让你感到束缚吗？不会。在角色的命运里，我的困惑和感受都是真实的，他们的生命经验也充盈着我的。大幕拉开，角色的光会照亮我们。你会重新审视自己，审视女性的命运，也正是在触碰作为人的命运。